刚刚讲的部分呢，其实云端上都有放那个参考的哈，那个公式在这里。OK，然后这个是这个用 sample 的。OK，那理论上当然哦，像我这边呢，第一前面这边有加了，其实我是觉得这个不要加哈，我觉得比较精确了，这个把它删掉了。OK，啊，因为其实当然你加了也不会错，只是说加了没有帮助，那当然就比较我们比较精确一点好了，OK 哈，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如何用 VBA 来做。那 VBA 当然有几个方法，不外乎就输出公式，一个不然就清除，那另外的话就是输出结果。这个跟这个不一样的地方是，这个是丢 sample data，那这个的话是把它计算完的结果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啊，所以基本上的话会有一输出公式，哦，二的话就清除，三的话就是在 VBA 做完这个也许做完计算之后把结果丢出来。OK，那三个 sub 的话该如何撰写？我想前面这两个应该相对比较没问题啦，这个可能相对会有一点问题，不过呢也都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首先这个输入公式的话呢，第一个一样先在哪里 Visual Basic 里面打开之后的话，一样是什么？插入一个模组，好像按右键插入模组，在模组里面呢，你就输出什么？输出这个我们逐一逐一来完成好了。首先的话，你就输出那个，清除月考公，我们这个先啊。那如果说呢，月考公式、月考清除好了哈，那最后就是月考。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第一个如果要把结果丢到哪个位置呢？丢到这个 I 的这个一栏里面的话，那第一个当然我们要写一个回圈哈。那回圈的写法前面都已经写过很多次了，for i 等于第几列呢？第13列开始，到最下它后面的那一列的话，那当然哦，你可以去看。不过如果那个最下面一列资料会变动的话，那我是建议你用向下追踪的。那追踪的方法就是 range，你可以从哪个那地方呢？A13。也就是从这个储存格有没有按 Ctrl 向下，然后它返还告诉我那个列是哪一列。这个前面好像有讲过，是用追踪的方法。那追踪的话就是点 END，END 就是哪个范围的最，那前刮弧意思说最什么呢？最下面有没有 XL 档？你用刮弧它会让你挑选，然后呢它就会从 A13 向下追踪，追踪完之后呢，那我想知道最下面一列是哪一列？那点，哎，那就帮我返还什么？返还列的这个值，他就把那一列到底哪一列丢到这个 row 里面去嘛？他一只手拿着资料，一直说把这个东西那个几哪一列丢在这里，然后就告诉我了。OK，所以我就 Enter 两下，再打一个 Next，那我就知道说以后哈，我就只要知道开头，那最下面哪一列我不需要知道，因为它就是向下追踪了。不过特别注意哦，所谓的范围哈，一定是连续的。所以之前有同学说，老师如果中间有那个空白列的话，那能不能这样做啊？当然是不行啊，因为如果有个空白列的话，那表示什么？表示它是中断的，那就不是一个范围了，那就变两个范围了。OK 哈，就不是单一个范围哦。所以如果你将来要追踪的话哦，通常是会找那个编号，因为编号有两个特性。第一个是一定有资料，第二个特性是不会重复。哦，OK，那所以呢，你向下追踪一定有资料嘛？那一定就会到那个资料里面的最下面，那这样就相对 OK。好，再来做什么呢？帮我输出到 I 栏，所以呢，按个 Tab 键，打一个 Sales。其实有些有慢慢可以，那是一个公式了哦，I 列的 I 栏，OK 哈，然后呢，输出什么呢？输出那个公式。那其实我讲过了，你可以先这个其实就清除，你可以把清除哈顺便复制过来。那只是说差别是说这个双引号里面放什么，就是把那个公式啊，这个公式啊，把它复制贴过去就可以了。复制取消一下，再切到这个双引号里面把它贴上。因为刚好里面没有双引号，所以我们不需要去取代。那只需要把它跟有没有13列，13列变 i，所以把这个13两个嘛哈，把它改成 i。那改的规则我们前面也跟各位讲过，你用那个背公口诀也可以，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and 两个移到中间加个 i，好，然后就把它空白一下。
搞定了 ，OK 哈、哦。那这个方法当然以后你在写别的程式也是差不多啦。其实蛮多的程式啊都有类似的概念，反正就把一个字串，把一个变数串在字串的中间，就是写成这样子。无论是不是 VBA， 别的语言也是一样啊，总会有个变数吧。哦，然后总会需要加一点东西到字串的里面，那一定要写成类似的概念。OK 哦，所以那这个13怎么办？复制它。贴过来最快嘛，双引号到双引号嘛，然后把这个双引号到双引号的东西把它盖上去就可以了，这样就大功告成了。OK， 好、哦，应该没问题吧？哈、哦，这个如最重要，这个其实至少要学会吧。不管怎么样，你是有这一期课哦，至少这种哦一定要把它学好。OK， 好，啊，做好之后的话，当然了，我们就已经完成了，所以清除。这个时候我们来 run 一下啦，不过它比较靠右边，我干脆就这样 run 好了，这样 run 让它看到啊，然后清除的话就执行 ，OK， 然后这个的话就是输出公式，哎，看到 OK 了。那不过呢，当然哦，这边可能同学说，老师这边如果小数点怎么办？其实有小数点的话，你可以把它什么，有点像按右键哦，哎不，就是我们一般是常用里面把它什么小数点取到那个什么减少。当然你可以手动嘛，只是说有同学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直接把它变成整数？其实变整数的话，基本上哈、哦，它就是在字定里面，放一个什么，放一个零就对了。零的话其实就是整数位啦。啊，如果你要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的话，就0.0就是小数点第一位， 0.00 就小数点第二位，以此类推。那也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哦，可以把这个格式放到储存格物件里面的话。它就会帮我变成小数点的第几位，所以我要取到整数就丢给它一个零。那我要丢到哪边呢？也就是如果我在 Excel 里面是直接放在字定里面的这个位置，可是在那个 VBA 里面哦，如果你要取到整数的话，你可以放在这个地方哦。特别重要，写的方法你可以在这一行是输出公式 ，Enter 下一行就是什么？就是你把它格式一下。啊，格式怎么格式 ？Sales。点啊，刮弧线不要打哦。它有一个属性叫做 number format local。其实刚刚制定哦，制定里面的东西哦，就等于放在这里，等于什么呢？你就放一个零就可以了。哎，这样子的话，实际上就等于我刚刚做动作哈、哦。那再来就是记得哦，要把这个刮弧再放回来。好，那意思就是说我先输出公式之后，再把它变成整数的意思。OK， 有没有输出公式，然后变成整数。好，我清除给各位看哦，清除。那再来啊、哦，当然因为直接跑它，直接就我逐行跑，按 F8 好了。明白，输出公式有没有？这个是输出那个有小数点的。那下一行的话呢，就是把它的储存格等同按右键储存格式制定哦，丢一个零进去。那我们程式的语法就写这样子。好，然后按一个 F8。哎，有没有？小数点就不见了 ，OK 哈、哦，所以哦，一样的道理哦，将来如果说你要在 VBA 里面哦，来动态的去修改它的格式的话，也可以透过这个属性叫 number format local， 它就可以动态的丢一个你要的那个字定里面的那个公式到那个储存格 ，OK 哦，那所以其他都一样，好，这样就大功告成了。那所以这个当然比较简单哦，公式跟清除这个前面讲了蛮多，那只是月考这个，哎，怎么做？其实哦，再把这一段复制过来好了，然后这边改成什么？改成月考 ，OK 好。然后那最重要的是在哪边？在这个地方，输出什么？就不是公式，而是输出一个结果。那特别注意啊、哦，因为我们刚刚是用那个丢公式是用那个Excel 里面的三波打函数啦，但是在 VBA 你要去想说，哎，如果 VBA 里面有类似三波打你就用，但如果没有的话怎么办？没有的话呢，你可能就要像那个刚刚我们做这个一样，就是如果没有三波打，那你就要用哦比较稍微耗一点力气的方式来。做输出哦，所以哦，也就是说呢，我们可以用什么呢？用刚刚这个概念哦，有没有？把它怎么
做完计算，然后把结果丢过来。所以啊、哦，我做给各位看，这个 number format 先拿掉好了。那也就是后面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要把什么？实际上啊、哦，就是把这边的这样的概念，把它转换到这边来，一样做计算之后呢，把结果丢出来。那有点像哦，把 Excel 的公式翻译成 VBA， 哎，翻译成 VBA， 那怎么翻译呢？哈，首先的话呢，哈，有几个重点，就是如果是固定的，像有那个前符号的话，哈，一般这个位置都不会变。那我会用 range 指的是固定那个位置 ，OK， 哈，所以这个，那如果是没有前的符号的话，我用 sales， 就是它会变动， 13会变 14会变15，哦。啊，所以要怎么样把这个公式把它改写变成在 VBA 的公式做一样的事情、哦、那这部分也许请各位先想想看吧。那先完成上面这两个，待会我们再来看这个、哦、就是把这个刚刚的 Excel 的那个公式的概念、哦、把它转换到 VBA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那刚刚写的那个 VBA 程式云端上也有、哦、你们如果怕写不出来的话，或者是说怕写错了、哦、有些同学还是不是那么熟练的话，那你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数学函数、哦、里面的数学函数程式码、哦、这边就会有那个我刚刚打的程式、哦、就是包含是月考的公式跟月考的清除、哦、那尤其是那个向下追踪的这个技巧、哦、也蛮重要的，因为将来很多地方的范围、哦、通常都 不是说写个固定的数字啦，因为如果写固定数字，将来如果那个位置变动的话，那你可能就要一直在修改程式。所以如果一劳永逸的话，最好是哈自动得到那个最下面一列的那个列的值，然后呢，它会返还给你，它会丢回来给你，好，那你就知道哦，原来它那个列是哪一列，好，那你就自动回圈从那边跑到那边就停下来了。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哈。